是吗？被追问高市补选，民众党惨败，党主席柯文哲必谈，但此刻的他恐怕内外夹击，很烧脑。败选记者会上，梅正在吴怡正身边，柯文哲遭网友出征，连民进党立委赖品妤都颇文开酸，柯博寡恩。他们资源丰富啊，可以在那里讲风凉话，包括赖品妤赢的哈。我们的其实我们的选举干他什么事？那这种就是一样嘛，出来带风向嘛哈。遭柯文哲立刻回击，赖品妤不甘示弱，再发文强调自己写个两篇就叫做带风向，更直接挑明最爱到处放炮的不就是柯文哲自己吗？文末撂下一句：“我讲话就这样，高不高兴随便你。”柯文哲也是我们国内政坛第一位引进网军、豢养网军。来帮自己擦胭脂抹粉，帮自己造神。你现在已经自认为是个神就对了，你在神坛上谁都不能批评你。党外频频中箭，党内又杂音四起。曾代表民众党参选2020立委落败的何锦荣，脸书上发文直指蔡壁如选前一周丢下总干事的职责，跑去上节目，却被其他来宾嘴到说不出话来，重话炮轰蔡壁如的毛病就是大嘴巴语。多管闲事，整个党变成壁如党的一个情况。身为总干事的蔡壁如委员，他应该负责，而不是去管发言人做的事。他的脸书发文写什么，我是没有看。我也因为中年也有临时会，但是我几乎是每天都在高雄。被党员视为战犯，蔡壁如没拿出血滴子气魄还击。柯文哲不仅2024总统梦醒，恐怕还得面临民众党内乱，以及跟绿营分道扬镳，内外夹击。记者董佑俊、李佩轩台报道。